好，这是比较简单的版本，比之前你们用三个气球绕在一起的更快速。来说，你少了这个，当然你没办法固定你的旋啊。所以这边要有雄二节，要两个雄二节。来，再复习，再讲一次哦。首先，先做两个雄二节，接下来找到你的中心点，再做两个雄二节。